因家今年龙也破浪会活动广府特别联合赛的复兴宫邀请北港会定艺术高定金为赛的太平马打造一尊大型会定，和今年馆内主定作品换到赛的定型。整体会定完售除了太平马向金赛的宗教文化，有传统会定订款的人来表示吉祥。最后高定金阁特别结合龙山小食强调赛的在地风情，风调雨顺那个太平年丰啦、啊。那太平就是以太平马，那风调雨顺才能产生农产品的正常的生产嘛，而且可以生产更多啊，主要还是以这样为主题，那还是以农博和我们太平妈祖的主题为最主要的题材。这样这组以太平妈为主的大型会展，又给团圆米被比赛的复兴宫和大家见面。不过因完全手工打造，最近会展的苏是无米无力赶进度。其实我们这种手工艺的东西吼，传统手工艺是无法赶啊，也不知道怎么赶，是赶不赶不落来嘿。啊，只好增加人。哎、欸，对啊，不断的增加人啊，也不断的增加那个工时。哎，对对对，手工灯师的辛苦做的表现，它有艺术价值存在。它之外，我们不走声光效果的灯光声控那种，去科技类的东西，因为那种白天是看不出来的东西，只能晚上欣赏。我们是希望说白天跟晚上游客来的时间点都可以看到这座花灯啊。当台艺术做中完成赛的太平马会顶整体观度超过两层楼，跨到六至七尺，相当壮观，也是赛的顶来头一座大型会顶。除了应付元宵跨年人潮，三位老的小马祖，这座太平马会顶也要陪伴大家了景。为了要它能走，其实我们在设计上有很大的，要有很大的突破。因为你落来还阁有考虑讲吼，人咧杀的时候，那些前进后退安尼准准准。对对对。东西如果不够那个牢靠的话吼，它就会掉会断。啊，所以我们在设计上就会因应，比较不同的方式，所以设计法和工法都会不太一样。要有这么大型的会展，会当四界行动，对北港会展的苏高定兴来讲是一大挑战。要训练馆内今年元宵会展更加有看头。记者李佳山，差不多。